玲，一会儿咱俩收拾好了上街一趟呗，那个今个得安装洗衣机的。中了。对了，要不然你等会儿给咱妈说一声，上午咱回来吃饭，那安装洗衣机也比较快。行，那我就给咱妈说一声，刚好顺便还得往街上拿点东西了一会儿。是的呀。你收拾好咱们过去。走。妈，一会儿我俩去街上上床做多少顿饭啊？到时候俺早点回来。装了装，上车吧。慢着点。这一个多星期咱俩没有来，也不知道屋里脏不脏了。不是，这那个人都掉了。可是我布置东西都掉完了啊。中啊，脏不脏？打扫卫生了，可脏。行，那一会儿我有卫生打扫打扫，你就给你的东西往屋里放放吧，收拾收拾。师傅啊，别你可别睡啊，赶紧收拾卫生，你安装了啊。这安装好了。啊，弄好了，然后我俩都试了试，这俩都能用。你咋还买了2桶的这个？我不是想这好使吗？中啊，要不然咱回家吧，这卫生收拾完了。中啊，那走吧。你可跑回来了啊！这会儿做饭俺早着嘞，都先吃点瓜。中啊吧。看你要吃的，脸上都是瓜子儿。我拿点纸谁先给你？吃习惯了，大口吃点瓜。他最先。你看这只是还挺舒服，你搁这买的？不贵呀，这是我对比线上线下几个平台，最后发现还是抖音商城划算，一单才4块5，还有好多。那你教我吧，咋买的？简单，戳评论区就能买同款，或者进商城搜夏天省钱实用好物，还有人花1分钱就拿下了，赶紧去试试手气，快点评论区看看吧。行，那我也去评论区看，多囤一点。中啊！哎，对了，妈怎么见俺爸呀？没有酱油了，你爸去集邮去了。啊，你早点跟俺说了，俺说是俺去集邮。也没事儿啊。俺也芝麻搁家里的。啊。集邮搁那边，咱们是去那边，相反方向。这边我没有咋去过，是以后都找了。慢慢找了。都往那，等我给俺爸留点吧，等会儿我收拾收拾。中了，俺早点不能给这爸留着。中啊！这块你说吧。哎呦中。